咱要将一切荣耀甲恶乐拢归予咱坐伫宝座顶的圣羊羔，咱的上帝主耶稣基督。
女真平安。小小耶稣来世上，天国的消息他宣扬，人间的希望他点燃。他的故事人人知，平安夜里真平安。圣诞有祝满满的祝福甲平安。圣诞暝，上帝圣囝来出世，真温顺，搁真古锥，上帝赐安宁。
稣，今日是你圣诞的日子，我们欢喜迎子你降临伫阮中间。你的名要称作奇妙、测试、全能的上帝、和平的灵君。你要来传扬天国的消息，也要成做阮众人的希望。求主赐阮有喜乐的心，一个圣诞有主满满的祝福甲平安。我来感谢祈祷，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祝大家圣诞快乐！